海基，今天去海边玩，老爸给你做点吃的啊。会。量一下，这个是失败的。好轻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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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大。怎么这么刚刚好？吃个肉干。两个玩具啊，纸巾带一包，湿纸巾带一包。爸就休息一下。哎呦呦呦呦！起来了，宝宝，锅里的东西要糊了。可以啦。老爸给大海出个吃的啊，在睡觉了。对，吓到了是不是？哎，去吃去吃。我走了，大黑。孩子，哎，乖乖，好好好，出发啦，我的宝，来，咱们去看大海。等一下啊，开心开心。待会在海边吃这个小皮蛋，花浇花，那你也加个花，浇花浇花。向大海出发，大海。嘿嘿嘿。上喽！来，哎呀呀呀！过来看下贝壳，贝壳不能吃嘿。哎，吃点心吧。